其实对这疫情大家拢会惊，所以入来市场的意向实在真正有减少。因为疫情的关系，有足侪人拢无啥敢来遮行动啦，因为拢惊受感染，所以有的是逼不得已伊的就会来买一买，就赶快回家。但是也是影响到大家都很少进来。在市场是老人家甲政府市场咱用这个Uber Eats其实对阮内底的通路啦外送平台，离阮的客户人员伊就知做无用。其实伊的对阮的成长是有帮助的啦。有这个Uber Eats进来帮助我们的销售。它的影响力蛮大的，现在有10几摊有参加，这2个礼拜，就受益很多，大家都很高兴。那有越来越多摊商想要参加？有，已经有好几个在那边排队，要准备要加入了。我们也看到在台南这边，在我们上线的第1周，就有超过比起其他的城市都有超过20%的订单，所以我们目前觉得台南的市场。跟台南的这个接受度、使用度都是非常乐观的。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Uber Eats 跟台南市除了虎尾寮以外，已经跟东菜市合作。那合作的这个成果是蛮不错的哈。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原因？第一个，市民的数位化的接受度高。第二个，当然为了因应防疫的需求，大家很希望说能够在一个安全的环境下能购物。怎么样做最安全？线上最安全。它安全的环境下购物以后，然后就能送到家里。因为大家平常使用外送平台已经使用得很习惯了。去年在3级警戒的时候，已经有这个台南便利送的一个成果在那边。我们并没有因为随着疫情改变，我们就放弃了，我们还是持续推动台南便利送。因此呢，民众直接使用台南便利送，然后嫁接到这个 Uber Eats 就变成很习惯、很顺、很没有违和感。因此呢，我们将来会逐步推动更多的台南市场菜市场，让大家能够线上购物，那既安全又可靠，而且又能够享受最好的售后服务。希望说大家一起来参加线上逛市场的活动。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台南市议会第8次定期会日前召开第2次的定数委员会，主要审查各项的提案，由赵一麟郭信良议长主持，市府由副市长戴谦带领秘书长甲各局处的首长列席。会中讨论112年度决算审核的报告案，以及112年总预算案，甲市府所提19件电付款案。其中总预算案，因为听取委员对着议会附带决议，市府伫个执行中央敬老甲健保的补助是无排付，毋过后来市府却排付，认为无尊重议会决议，引发讨论，甚至认为市府的预算变了伤过腐烂。去年审查预算案等于法律案，阮有附带条件呢。你即摆讲落个讲会用靠看，恁明年加啊济，拢袂用靠看，伊个补助拢无补助着，恁爱讲个清楚啊！无阮依照第5条第2款，阮咧私自审查你内容呢，拢你咧讲诶，市长卖去管中央靠补助款。照议会的决议，法律上有约束力，无排付罚款的啦。因为中山市是有因为这个，你哪无故意啊？伊是讲为了中央会扣一些那个我们的社务的一些补助款呐。所以说这个补就变成决议是排付了。那排付的话，我们就是依照那个排付。可能我们送预算的时候是已经是送那个12%排付的那个预算进来了。你如果不排付的话，他又要再增加预算。增加预算的话，会计单位这边的话，就是说中央全国基本上都是排付啊。你市政府排付的话，原则上就和市议会所做的决议呢相出入。应该要解释清楚。原则上这个案子我就不接了，待下一次程序委员会呢，像沟通一下再处理了。最后，听数委员认为，基于府会互相尊重，
总务算案请市府通盘检讨以后，伫第3处的评述委员会才阁送来审议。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针对福隆宝塔案，无党籍台南市长参选人柯忠信认为，黄伟摕无指派民政局处理业者定情，反而是家己甲业者食饭，而且阁是邀请律师的朋友来处理相关事务，指控黄伟摕已经违反公务员服务法。公务人员服务法第6条规定，公务人员不可以假借权力图利他人。那么这个公务人员包括黄伟哲市长，黄伟哲市长呢，接受业者的陈情，不请民政局长出来处理，而是到台北请他的好朋友律师，到高档的桃山日本料理接受他的陈情呢，那么律师的建议呢，业者一定会认为说，我只要配合律师的要求，那本申请案就会通过，所以业者就给付了720万，结果还是没有经过，所以他去自诉他自己行贿。那这个行为呢，已经触犯了我们公务人员服务法第6条的规定。黄伟哲市长利用市长的权利呢，图利了陈慧宇律师，然后也利用职权上的机会加损害于李瑞祥。除了指控黄伟摕违反公务员服务法，同时也有过后礼拜记者会将提出偌侪证据，针对柯忠信的指控，黄伟摕也透过市府法制处回应表示，黄伟摕并无违反公务员服务法的规定。是有心人士利用一般民众无实施法律相关规定，刻意误导法律规定，以谋求政治利益。法制处指出，柯忠信利用媒体网络不实的报道，而且无善尽事实调查，误导民众，是为选举无良的示范，令人深感遗憾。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市长林长就是负担政府上基层服务的任务。李林长做了好，伫市民需要到3工时，就是政府甲民众上直接的沟通。今年特约的里长、职约的民政人员甲资深的李林长总共144位，有里长做超过40工的，上资深的林长则是60工，拢相当无简单。由市长黄伟摕亲自颁奖表扬。咱上资深的里长做44档这拢是非常非常不简单的代志。我们祝福也感谢，充满了谢意，也希望里长虽然退休，希望不要退休了，不要退休，继续来为市民朋友服务。这位七股区溪南里长黄延辉，就是台南市第1位服务超过40工的里长，连任11届。政府为了表达对所有里长实际肯定，今日立法院已经通过将里长薪水对每个月45000块调整到5万。民政局表示，今日受表扬的每一位，拢是出尽地方治理甲守护社会安定力量，对啊，市府嘛进一步得到重要的肯定。台南新闻本集采访报道。今年酸爱产量虽然比往年较少，不过市府行销的脚步却无停困。为了将酸爱好滋味，互旅客留下深刻印象，台南市农业局结合5000家酒店推出一系列限定台南的创新料理。副市长戴谦嘛动手来做酸野入菜冷面，邀请全国民众把酸野产期来台南省品尝5000家创意料理。台南小吃水个好吃。小吃好吃，但是小姐漂亮，所以呢，在这个我们整个在芒果季节里面呢，现在农业局这边呢，提出了一系列的芒果节，一系列的芒果节，那6月开始到7月23号礼拜，这个 weekend 呢是最后一次的这个芒果节，所以呢。欢迎所有的乡亲朋友呢，这个西老带见呢，一起来参加。市府过去甲饭店、连锁饮料等业者合作，以台南当季农产来研发新产品上市，除了互店家业绩成长12%，嘛刺激消费，增加农民的收入。所以今年甲5000家酒店合作，希望再创好成绩。经营酒店李总经理这边，嘛个麻烦的主厨佮咱开发好几道不同的料理。我想，这拢是咱伫未来，咱一个酸野行销的部分大家除了食青的酸野以外，这好的餐点料理，
嘛是咱未来要搁努力方向。像虽然会当食青的，搁当做料理，我想对咱未来各农的行销有足大的帮助。五星级酒店所推出的总共7道料理，色香味十足，嘛，互在场的贵宾印象深刻。台南新闻本集采访报道。基美医疗体系每年收到供应商开的发票，大约有17万张。庞大的纸本发票，唔定增加人工对销的作业，而且嘛增加纸张储存甲药品伪造核对的成本。对此，基美医学中心甲南区国税局来合作。以开立的张数甲交易较频繁的供应商为优先的辅导对象，对109年针对电子发票进行资材数料凭证的审核资讯化，甲会计批处的审核作业，建立了病院的资讯程式，借借网络电子发票的平台，带动合作的供应商加入，并且开立电子发票。南区国税局长官莅临本院电子发票说明会现场。讲解事宜，使得本院可以如期于110年1月全面导入电子发票，有效简化采购与会计作业，进而参加企业环保奖。截至110年5月，已有80%电子发票是无纸化线上作业，达到节能减碳。院方积极与本局合作，率先导入接收云端发票。进货供应商只要加入电子发票平台，就可以快速、正确的开立电子发票。院方则可在平台接受云端发票，避免发票遗失或者是寄送错误的风险，有效落实节能减脂的政策。基美医疗体系率先使用资讯系统做流程自动化的检核，自动下载云端发票相关的栏位讯息。到今年6月，已经有454间的合作供应商导入电子发票，数量大约占全院发票总数的80%，大幅度提升并进数位化的成效，达到降低企业的成本，甲减纸减碳的实际效益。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东北扶轮社响应台南市校园安全政策，申请国际扶轮奖学金9万多美金。捐赠台南市国中小 AED 设备，由台南市政府副秘书长王阳志特别代表市长来授证，并表达感谢。政府的力量还是有限的，必须要透过我们各界的力量来齐心努力。然后非常感谢我们东北扶轮社台南东北扶轮社甲台南市教育局公司合力。将 AED 设备分配到85间学校，目前已经完成56间，以2年为期限，完成每一间学校建置1台 AED 的目标。总共可以提供到我们的各级中小学捐赠总数大概在85台，那我们今年执行了56所学校的 AED 急救设备。那这个不仅能够照顾到我们这些学校的师生。也能够提供这些学校邻近的这个社区的民众这个急救的需求。AED 中文名叫自动体外心脏电击器去颤器，嘛是大家所讲的傻瓜电击器。学校是学生学习的所在，嘛是社区民众活动的头一个选择。伫个学校设置 AED 会当避免不幸的事件的发生。东北扶轮社嘛希望透过这摆的捐赠计划，会当予更较侪人参与到社会公益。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工业风的简约装潢，宽敞的开放空间，点缀着一盏盏的黄光，利落中又带有温度。不止环境优美，柜台上一台台的咖啡机具，咖啡师正打点着吧台，准备制作下一杯让你齿颊留香的咖啡。然而，这一切都起源于创办人 Julie 想做出自己喜欢的好味道。开店纯粹是因为很喜欢面包，很喜欢咖啡。然后因为从国外嫁来高雄，完全找不到自己喜欢喝的咖啡的风味，然后吃面包也吃到胃食道逆流。那所以那时候其实我还没开店，我做面包做了1年，在做的时候我们有多的我们就会丢在粉丝，然后就卖，然后那时候就常常都会被身边的好友
都订购，然后买光光。原本只是分享自家手做的好味道，没想到却供不应求。先生灵机一动，想出了好方法。先生就突然跟我说：“哪有人卖面包是从脚踏车店在卖面包的？”因为我朋友是开脚踏车店。我说：“那你要怎样？”他说：“不然我们中正路的房子是空的，不然你就去那边开店。”我说：“我说真的假的？”他说：“真的啊。”当初随口一说的想法，没想到现在真的实践了。开了这家店之后 ，Julie 对于自家的烘焙产品也有着自己的坚持，毫不马虎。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吃那个松饼是一点 Q 弹的，然后又外酥的松饼，对，吃下去的松饼不能有一个添加物的味道吧，香精的味道。秉持着对于烘焙的坚持，店家调配了属于自家松饼的成分，让大家吃起来只有清爽的面香与蛋香。而刚烤出来的松饼具有外酥内 Q 的口感，直接冲击你的齿颊，搭配鲜奶油一起吃，香气在你的口中旋绕，一个美好的下午就完整了。吃完了甜点，当然也不能不提到这家店的咖啡。为了让先生喝咖啡不心悸，Julie用了什么方法呢？我先生也是体质比较敏感，喝咖啡的时候他会心悸，所以他也是来台湾之后喝到浅焙手冲咖啡，好像7、8年前刚好正在流行的时候有接触到，然后又很喜欢。他很喜欢之后，他就是喜欢玩嘛。就是到处找一些比较特别的生豆。老板娘后来跟我们说，鉴别一家咖啡厅的门槛其实是基本的美式咖啡，因为最基本的品项代表着店家的诚意，而店里的美式咖啡也有着美好的风味。Americano 的话，我觉得它可以做到，我喜欢喝的话就是回甘，它不应该是酸，对我喜欢顺，然后它的后劲我觉得会甘。留那个香气，那个 aroma 在你的口腔里面，带着自己的喜欢，实验性的调整那最自然的口味，布置一个舒适美好的氛围，跟客人分享着食物的美味，不仅让人魂牵梦萦，也在人们的心中掀起回响。记者陈柏宏采访报道。将餐包放进烤箱3分钟，叮的一声，酥脆的爆浆小餐包就出炉了。用手撕开，奶油内馅瞬间流出，让人看了不禁垂涎3尺。我觉得蛮松软的，很好吃。对啊，有时候当早餐啊什么的都还不错。我如果来盐埕区的话，我会进来这边买。而且在巷弄里面，这是很老的店了。对。我们偶尔今天来这边，觉得蛮好吃的。这是位在盐埕第一公有市场的70年老店，店面没有华丽的装潢，就用一个小桌子简单的摆着几样古早味点心，就吸引许多顾客慕名而来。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奶油餐包。我公公时代就做了啦，我是嫁到这里来的，然后后来就我们接手做，从一开始先研发这个小面包，那个批发给那个牛排馆，然后后来就再做一些那个古早味的东西出来。现在比较有名的是这个餐包啦，可能是我们那个奶油是自己调配的啦，我用那个油也都是用好的啦，吃起来不会腻啊。这间面包厂在早期是专门供应给美军的，口味全都是自己调配的独家秘方，因此才会流传至今，还让人念念不忘。而在盐埕市场内，不仅有几十年的老店，也有年轻人进驻，可以说是新旧融合的特色市场。民国60年，迄阵真是非常寸土寸金啦。这样时代变迁的改革有较没落。较早我是听人讲高雄有盐埕堡，台北有沙丁堡，盐埕堡尤其盐埕堡伊个特色美食著名。芳점这3种面包就嘛著名啦食迄鱼丸汤。食迄鱼丸迄长照著名，达到迄沙白鱼肚，迄拢头40-50档的历史啊。盐埕市场历史悠久，虽然现在已不见往日的风华，但仍然可以感受出老城区的底蕴。下次来高雄，不妨到盐埕走走，品尝古早味的小吃美食，怀念小时候的味道。记者邱建勋、林嘉义高雄报道。
盐城旧绝章商场从日本时代开始，因为临近港口，成为台日货品的交流地点而成型。国民政府来台后，更因为汇聚多样异国商品，是当时最受年轻人欢迎的逛街地点，热闹非凡。全台湾你要买舶来品，全台买舶来品一定要到绝江商场这边。那有些人是因为从年轻时代，像我们的父子辈，那以年轻时候他们就在这边逛了，像我们就是属于中年人的这一代，也有逛过。在我们商场这边也引进了新的元素，像现在年轻人喜欢的古着，甚至有一些年轻人他也是喜欢玩那个。在收藏一些珍稀古玩啊，所以我们商场是很适合老中新三代都可以来这边逛街，来这边寻宝。虽然商场因为时代变迁而沉寂，但从里长口中仍可想象过往风华。而如今复古风兴起，又有哪些隐藏店家等待发掘呢？就让我们进来一探究竟吧。首先看到的是间充满浓浓日本风的古着店，这里的每套衣服可都是老板娘用严格眼光亲自挑选的。你去到那边店家看的时候，你会有一种置身在日本九州你觉得是你现在在日本逛街一样。那个都是年轻人很喜欢穿的衣服，虽然看起来就是花花绿绿、很花的衬衫一样，可是就是也有很种日本风的特色。隔壁顾着在古着店挖宝而流连忘返了，跟着里长脚步来到下一家店，也是以日本商品为主的杂货店，已经在商场屹立了数十年，有着各式怀旧与新颖的零食饼干以及日用品，非常适合喜欢日货的人挖宝采购。算是在浙江这边第一代的经营者，然后他包括他的店面是传统那种店面，就是。然后卖的东西都是日本进口的国外进口的一些食品。最后一间店是这里唯一的进口干货专卖店，架子上从鲍鱼、干贝到香菇，种类非常齐全。无论是想熬汤或是包粽子，都能找到适合的产品。面对不知从何挑选的客人，老板也会亲切的一一介绍。现在端午节到了，如果大家有在自己包粽子，那可以到我们这边采购。食材像香菇啦、干贝啦，这些都是应景的食材。逛了一圈就绝江商场，这次分享的不过是一小部分，还有更多隐藏的有趣店家，例如古玩、服饰、茶具等等。下次经过时，不妨进入看看，寻宝的同时，也能感受这股怀旧氛围。记者邱玉婷、郑柏宏，高雄报道。感谢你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秦碧纯，咱再会。